はい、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今日も日本語について質問に答えたいと思います。今日は、センホンパイさんからの質問ですね。老师您好，我想问一下，日语里面如果有一个字接另外一个字的时候，是会变成浊音的吗？例子そら。そうですね。あの、这个就是連絡と言いますね。連絡と言います。連絡。日文是，日文的这个语言是原本有会话。再来有字的这样的语言，所以比中文比起来，发音上比较注重会话的时候的讲话的时候的顺不顺利比较重要，所以不会没有那么像中文被字的原本的发音的规则，就是自己比较自由，可以把发音是变成比较念的比较顺的发音。その時に例えばですね、这个时候、像这个夜の夜ですね、それから空、这个连在一起的时候夜空、像会有这样的、就是叫做連絡。那什么时候到底会发生这个連絡？これは前面的字、后面的字在的时候、这个地方的字、如果か、さ、他哈喊的时候ですね，就会有可能这个就变成ガザダバハンなりますね。はい。例えばじゃあ研究所ね、研究所ね、研究的发音后面有一个しょ的发音的时候，这个如果连在一起的时候，三个字研究，研究就就会有浊音化。那像这个叫做連絡ですね。但是例えばですね。发电所的时候ですね。発電跟所的时候。これは加起来的话还是念発電所ですね。不会有点点。那到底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差别？这个是其实很多规则存在嘛，但是那个规则是比较没有那么一定的规则，所以只能说是景象。但是可以介绍这个景象的话，前面的发音像这里，你看这边都没有浊音，浊音没有。前面的部分清音，然后后面。也是清音，像说也是清音，这样的清音跟清音的话，后面的这个地方就变成开头的这个发音ですね，这个发音就会变成浊音的景象比较多ですね。で、如果像这个発電所这样子ね，这个発電所这样子看的时候，那清音。然后还有浊音あります。然后后面是清音，像这样子，清音、浊音、清音的时候，ですね。像这个时候，比较这个还是不会变成浊音，还是清音。所以前面都是清音、清音，后面也是清音的时候，像这个发音就变成。浊音的几率比较高。那原本的发音里面，如果已经有浊音的话，不会再变成浊音，原本的清音。那这样子，是比较，可以说这个连浊的景象，ですね。那但是，像外来语那种
ですね。比如说、記念プラスセール、ね、这种ですね。記念里面没有浊音，但是那都是清音，清音。sale 也是清音，就是纪念的拍卖，一周年纪念的拍卖。那时候那样的发音的时候，这个 sale 不会有 z 是呢，还是一样纪念 sale 就好了。就是外来语比较不会有浊，就是外来语不会有连浊的问题。それから这样的单字的话。前面都是精英，后面也是精英的话，就比较会有变成浊音ですね。そういうふうな規則がありますが、ただこれはですね、倾向、不能说规则。例えば、私の名字ですね、我的名字ですね。で、プラス口的时候、已经有浊音。ですから应该口的发音は、まあ、应该不会有浊音ですが、まあ、还是会有浊音ですね。出口、ね、那こういうふうな例外性的状况也很多，所以只好一个一个要背起来，但是还是有这个倾向ですね。例えば、長いプラス、ね、参道と、ね、有个人的姓氏这样子ですね、島さん。那这个長跟島的话、もう这边已经有浊音ですね。所以这个还是他的名字是長島さん、这样子念比较多ですね。对不起、ね、長島。还是不会有变成字。还是用島ですよね。でも例えば有一个中岛先生的话，中島，这个加起来的话，まあ大部分的中岛先生都是念中島ですね。中島，因为都是清音，都是清音，全部都是清音的关系。这边后面是变成浊音，那所以可以你知道这个景象，然后还是不会，还是会有，但是会有例外的部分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自己要背起来，そういうふうに頑張って勉強してください。じゃあ。いいでしょうか。もちろんですね、例えば青い空、これは还是算两个字ですからね。这样子蓝色的天空ね、あ、对不起、じゃあね、青い空とね、青い空、まあ、像这个时候、这个算是还是两个字ですから、两个单字蓝色的天空。まあ像这样子的时候，当然不可能会有发生连浊的问题ですね。但是刚刚讲的那夜空是一个算，这个是一个单字，夜空是两也算一个单字，所以这样的时候会有浊音的可能性。で夜原本的空都没有浊音，所以就变成中间的会有浊音ですね。这个也算是。一个单字ですからね。这样的时候会有浊音ですね。はい、じゃあ、まあちょっと没这个是没有明显的规则，但是还是会有倾向ね。このことを覚えてください。それではこれで終わります。さようなら。